现在又还有鼻涕啊什么的，反正就是咳了好久，晚上咳了特别厉害，晚上咳，白天不咳，白天也咳，偶尔咳一下。这个孩子反复咳嗽半个多月了，中间好了1、2天，从5·1到现在又开始咳得频繁，以夜间咳嗽为主。第一次来，我也是从网上看到那个慕名来的。这是大概咳多久了？这是？他一直就没断过根，其实讲白了就是没有，有时候就是偶尔咳一下了，但是后面有这个，有可能过去5·1的时候去玩，有可能又感冒了，就是5·1后面又开始严重了啊，就是从5·1开始1个礼拜左右，就晚上咳，晚上跟早上咳。晚上咳厉害，然后早上反正白天偶尔咳一下，结合这个孩子舌苔的情况，舌苔偏淡紫，属于寒气堵在肺里面所导致的，所以一般会晚上咳嗽。我感觉他吃饭也不是，脾胃不太好。出汗呢？出汗就是睡觉的时候他会出汗。看一下这寒湿体质的。这个时候要吃点温性的药，把肺里面的寒气给排出来。像我们经常用的方子就是小青龙汤，里面有一组药叫干姜细辛五味子，可以温肺化痰驱寒，有效的帮助小朋友把痰液的寒湿给排出来，咳嗽才能止得住，才不会容易反复咳嗽。